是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，只剩心跳的声音。没关系的，大家都会做错选择，会莫名其妙掉眼泪，走在路上会突然崩溃，但这并不影响我们去看看晚霞。好事总会发生在下个转弯，然后祝大家愿望都一一实现。4200节课，3150个小时，120个星期，6个学期，9张试卷，就把我们分开了。最后，老师没有骗我的话，初中3年真的很短。谁想在你身旁把这情歌慢慢唱？当你决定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开始了就不要停止，结束了就不要后悔。没有一件事情可以一步登天，所有的结果都有一个积累的过程，坚定地向前走，你终将会遇见更好的自己。十年之前，我花接受掉，不负青春，不留遗憾，加油！原谅我这样冷淡的朦胧。我不知道怎么去跟你讲我的经历，我吃过的苦，我走过的路，我怕你不理解，我怕你和他们一样都觉得是我的问题。顶峰相见，并肩于雪山之巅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来日方长，后会有期，前程似锦，考研加油。 You are the best one, believe in yourself。 只留楼落下负一层笔作，我也不会难过，你不要小看我，有什么熬不我是关在，我是关在堡垒藏一瓶白胡椒来呀，熄灭所有的期待，无奈把你自己假装忘记，